处长，各位教育处的长官，还有我们南投县的中小学的同业校长同业工会好，还有我们国立学校的3位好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好。来参加校长的会议好，也很高兴，但是也很沉重。因为看到很多新任校长还抱着理想要就任，但是一进到学校，可能是我们最常讲三权嘛，对不对哈？赤手空拳，对不对？到学校去，后来发现五脏不全，之后才知道自己有责无权。那另外，遇到苦的时候，以前都还可以找同业聊，但是学校里面校长最这个有点在云端，不知道找谁哭诉，但是泪如涌泉。那到最后，我们很多国立高中职校长我们在遴选过程当中都会纷纷中箭下马，那就是尸骨无权。所以这个就五权宪法。那到最后我们会发现说，民主在学校里面校长别人都是主，我们就是人民对。所以在这边也不晓得要怎么跟大家谈了，因为本来是要谈中兴高中，但中兴高中办学怎样？我在座很多的校友家长、学生家长在底下，我也不晓得要怎么讲他好，因为讲他好，等一下在校长对他说我的小孩在里面念书好像没有这么好，校长你还给归功什么的，不太好。所以校长的苦只是不说嘛，中兴高中的好也不用说，好不好？我就提到我们学校简单的一个特色来跟大家分享，就平常大家可能比较没注意到。比如说中兴高中的自由班还有中兴高中最近在科展也好，或是在整个中兴新村地区所做的一些事情，有的时候报纸会跟大家报道。那我跟大家报告，就是说因应12年国教里面我们所做的一些准备，其中一个就是特色课程，来跟大家分享。那这样让各位更了解，因为12年国教是从小1到高3嘛那这12年本来就课程要一贯性，所以我先报告我们最后这3年所做的准备，以便让大家校长在做国小跟国中课程规划的时候，如果想要衔接中兴高中的这些特色课程，也欢迎说我们一起来努力做这件事情。好，那这是我个人那在座的大家我学姐很认识我的但是不要特别说。那我跟大家讲说，这是我过去服务的一所学校就是民国92年我去担任校长的时候的一所学校。那大家知道92年就是前一次的政党轮替那时候呼应那时候政府的4不1没有，所以这个学校有4不1没有，不需要校歌，不需要校训，不需要围墙，不需要有制服，看起来像没有校长的学校所以这4不1没有。那到中兴高中来什么都有了什么都不缺，就缺大家的学生送到中兴高中来。那中兴地区，你看这是中兴地区很漂亮嘛，对不对？像英国的花园城市。所以到中兴高中来的学生，我常问他一句话：小时候有没有到中兴新村来？很多都没有，或是很多来也不晓得中兴从俯瞰图有这么漂亮，跟德国的城市规划跟英国的城市规划一样来。所以要到国外念书，不如到中兴高中来念书。台中有没有这么美的地方？不需要，到一中、女中非常好。这3位都是一中的校友，这3位对一中很好中兴高中因为建中也很好。我刚刚我的学长跟我讲说，中兴新村后面有一条环山路，以前也叫建国路。我们前面叫中兴路，建国必在中兴所以我们学校不叫建中，我们叫台湾一中。台湾省政府所在地的唯一所国立高中，它不叫台湾一中，什么叫台湾一中？那就是为什么把中兴新村特别介绍？就是说，我们常常告诉孩子要什么3力、4力、5力，对不对？品格力、什么健康力、学习力，还有创造力，对不对？我就跟我们孩子讲，这些都没有用，因为我用讲的小孩子不知道，就是告诉他孩子要怎么学习，我们要实践，陪着他一起走。最好的方式就是让他走入社区里面，跟土地结合在一起。我相信在国小、国中的课程规划里面最常做这件事情，但是到高中就没有了。比如说我们去念建中，南海学院都是学生自己去嘛，对不对
到台北，你会自己跑到国外特区里面总统府进去逛？不可能，学校也不太可能安排这些课程。但是在高中里面，我觉得在12年国教的这个机会里面，我们有可能做到这件事情。所以我99学年度到中兴高中来，那时候民国100年总统元旦文告特别提到，就是说103年要实施12年国民基本教育。那我有机会也成为这个共犯结构的一员，因为听说那个满意度非常低啦，12年国教哈。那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有机会知道说12年国教的走向是什么。我们那时候我很感谢我们的学校的主任特别是暨大附中的现任校长，那时候当图书馆主任，后来接教务主任，我们一起来打造一个具有中兴特色、社区营造精神的中兴特色课程。那我今天主要围绕到这里哈。那中兴这么美、这么漂亮的地方，我们都只是去吃。中兴有3宝，对不对哈？哪3宝？你们注意听，到最后我才讲。好，我以前当兵的时候在凤山，凤山也有3宝：阳光、蚊子、含羞草。好，那我们中兴特色课程哈，100年因为我99学年度到了100年，我们办全国基社。那101年之后，我就开始努力推动。那101年，张正业校长开始接教组，我们就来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已经完成2年。先导的一个计划，第3阶段从现在就开始正式起作。那为什么到107？因为107课纲要正式实施。虽然现在课纲微调的关系，还有新政府上来对课审会还有不同的意见，但是不管政府怎么蹉跎，我们教育绝对不能等，对不对？所以我们中兴高中还是继续往前走，不管他们。所以这也是我们想要做的事情。所以我们已经把固定校定的课程，从加深加广、固定必修、校定必修这部分。从模组1、2、3、4，我们试着在做这件事情。那今天我只提我刚刚讲势力嘛，对不对哈？事实上，我觉得就是爱人的能力最重要。你只要爱，你就爱自己，爱别人，那你就会把品格顾好，把健康顾好，不要成为别人的负担。那爱这件事情，就是要让他从爱家人、爱学校、爱社区啊。我问学生说：“你为什么到中兴新生呢？我们前面那栋中兴会场，你不认识它，你只知道它很漂亮，前面抓宝，对不对？我们尽情公园、儿童公园，晚上12点，请雅琪爱你，对不对？那你去抓宝，你认识皮卡丘，对不对？那你不认识亲情公园？我刚刚才知道，我们后面环山路才叫建国路哈，这个是我要感谢学长，我在中兴村住那么久还不知道，那就是我们让孩子你要认识你所在的地方。”以后你到台北去，中兴真的很漂亮，你只记得酸梅汤、赤脚凤爪，还有正点，对不对？我不是最后才要讲吗？好，赤脚凤爪最近因为老板身体不好就没有做了好，特色课程里面的模组，我们从生物、地理、公民、资讯、服务耆老跟实作，那就是我们现在因为我过去在国小服务，才知道，我比较清楚了解到，有很多活动课程、核心课程就是这样操作的。那12年国教很多课程规划的时候，到高中就开始学术走学术的，技术走技术，那就把国小、国中就锻炼，包括现在很多艺术才能班一样，国小3年级开始有音乐班，后来国中有音乐班，那高中很多人就不留在南投念南投高中音乐班，我就觉得很可惜啊。那现在越来越多人因为留下，我就觉得这是一件好事。那相同的，如果我们的学术课程或是我们的特色课程是从小1到高3都有一贯性来做，那我也非常谢谢我们中兴新村4所国小，除了3关国小还有德兴国小，都目前就是我们都有这样的共识。尤其明年我们建村100年，我们要扩大来做这件事情。那这个就是很好的，从小学、国中、高中一体在面对12年国教，那这是中兴高中做的这件事情，所以把关怀中兴新村当作是我们核心的一个主题。我们把地理、生物、公民、资讯，还有对学生的成为志工或是做服务学习的这件事情，所以在国中做加分就很自然啦。我们是现在这个国中超额必须有类似服务学习的分数嘛，那就很自然，因为课程里面就融入了，不是为加分而加分，为升学而升学，而是真正成为他学习跟生命的一部分。好，那就是这个张正业校长应该很怀念这些相片啦，就是从你的资料库里面找到了。这个我们现在学生上学第1天新生训练这么快乐走入中兴新村、北中兴、南中兴，我觉得这个就是很美的照片嘛。我们不需要扮皮卡丘啊，
这样不是也很漂亮吗？他们就很乐意来，那我们就到省政资料馆啊，去到省长办公室，省政办公室里面，还有到省议会、省治议会。那以前都没有这个机会啊。我们以前要到省府那个大楼，对不对？行政管制，那现在如入无人之境。没有台湾要变成地级州的那些老伯伯都还可以去把门板换掉哈，大锁锁上去。那我们学生现在都可以进去这边啦。那因为我们的校友满天下，这个管这些事情的，就是中兴高中的校友就开放让我们。这个是省府以前省长的文胆，也是在我们学校担任三语艺文协会的理事长，他亲自来带这些学生。那学生就会知道说，读中兴高中不是坐在车子里面进校门看天花板看地板，然后就月黑风高的时候再坐着车回家，不认识中兴新村，我觉得这非常可惜。好，那就是我们有最近几年办的一些活动，包括你要从文史还有虎山步道那跟省府一起合作，我们去种樱花，还有透过学生跟老师来把中兴新村的一些9个珍藏的景点，用 APP 就是我们刚刚资讯还有英文等等之类的来做一个导览。只要上网你打这个部分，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学生的作品所以英文也要很好地理也要很好生活也很好，他要导览口才要很好，那这不是全人格的教育吗？所以要全人格的教育，不需要到一中去了，这中兴高中就可以帮忙做到了那当然要到台湾一中来最好。这是9个景点，我们先挑9个，那学生在这边就可以认识了。所以只要朋友来，或是他的未来他到大学去，他就可以很深入的去了解、介绍他的故乡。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告诉孩子怎么样去爱自己、爱别人最好的方法。好，那也要学英文，对不对？这个就是了。把自己画地图，画得非常的质朴没关系，但是在一笔一画，在涂颜色的过程当中，他的注意力、他的关心就在里面。那我们就 QR code 对不对？那在做导览，包括张正彦校长在图书馆当主任的时候，就把这个都导入了所以到暨大附中来越来越好，就是因为中兴高中在那边培养的这些能力来到这边来。然后省政府，因为这个，我们省主席过去以前要看省主席，我刚开始是要仰望着他，对不对？现在不是他偏偏走入我们整个社区的学校，所以他就邀请我们的学生的社团，所以我们中兴高中有一句 slogan 叫进入中兴高中成为终身志工。所以我们孩子就到这边，不管是康复社啦，或是童军团，就一起去营造这个社区。所以就是他的关系不是只有他课业而已，或是教室空间，或是校园，他已经到社区来了。他现在会爱这个学校，爱这个社区，以后就爱这个国家，就不会随便跑入部长室了。所以中兴高中孩子不可能是占领校长室一样。那有学生就是这些，我想这个童军活动是非常好的事情。那我们学生因为有这些基础，所以参加外交部的青年版英文国情检查，还获得A to D 的 Geography 的最佳地理类的团队，我们还跟外交官一起来做台湾的国情介绍。好，那生态影片，我们把生物老师自然科老师一起带进来，来做发表然后也跟社区的老师、跟学校老师一起带进来。我们学校老师就亲自来填一些词，自弹自唱，老师都进来了。那也跟有校一起来做标本，然后在附近做展览。然后这些作品也拿到国立公共资讯图书馆馆长现在我们刘仲成刘前处长就到这边当馆长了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展览空间，我们学生作品也到那边去了。好，那我们的为了要跟孩子讲说，你现在所学到、所看到，事实上还有更高一层，让他有一种典范学习，我们就邀请我们的南投县摄影协会跟桃省摄影协会来在现场来教学生，那学生他的作品同一个角度跟那个专家的一个角度拍出来是有什么样的一个不同的效果，让孩子能够更清楚知道他未来，他如果在这个地方发现摄影是他的兴趣，他就有一个管道，就叫多元学习，就要适性入学我想这是我们所做的事情。那我们中兴高中的图书馆就像艺廊一样就很漂亮。中兴亮起来，就配合2014台湾灯会在南投，对不对？我想各位校长都非常的印象深刻。这种图书馆用英文介绍，对外宾来做介绍，然后我们
最近开始从这1、2年开始做的社区耆老关怀。那好，那现在时间有限我们后来做的就是这些，我们把老人家带进中心高中，住在中心高中40、50年的老人家，第一次进到中心高中，因为过去不开放，或是他经过他不好意思进来，我们开放让他进来，抱着校长哭，他说谢谢校长，你让我有机会在中心新村住这么久，可以进到中心高中来。可见我们很多单位，我们关起门来不知道，以为人家应该认识我们，事实上我们敞开心胸，人家就会走进来。所以中心高中今天非常谢谢处长给我们这么多机会，来让中心高中跟竹山高中、暨大附中以及等一下应该希望高中也会来讲来跟大家介绍，我们竭诚的欢迎大家一起来为南投的教育而努力。感谢大家，祝福大家，谢谢。